糖尿病病人不是光吃药就血糖就控制好，我们要去了解他的饮食，他有没有运动等等的，那这个需要比较花多一点的时间，让护士、营养师去介入他们的生活。日本的这个他们的维生素，他们的厚生省，他们就把糖尿病界定为生活习惯病，也就是说，你要改善你的生活习惯、你的运动习惯、你的饮食习惯，你才能够把血糖控制得好。所以，要运动、饮食，当然也要营养师，又要复健师等等的。那我请他们糖尿病门诊的隔壁设一个小房间，做这种卫教的工作。因为你如果卫教的房间，比如说营养师的，为了营养师卫教，要到医院的地下室那个厨房那边，有营养师的办公室，你叫病人到那边去，病人说好，要中间就溜回家去了，就根本就不去最好是在隔壁。他就会把病人他们家就三代里面他们的家族史就开始询问这样子，然后问他糖尿病多少年，然后他的药物，然后到他的就是整个的离病经过啊，稍微他就问得很清楚，然后之后他就开始做并发症的检查。啊，并发症的检查就是包括就是一般的身体检查，然后足部检查，然后到整个腹部的检查、肝脏的检查，然后到整个眼底的检查。现在很多医生他们不太会做眼底，都是转接给眼科，可是教授他还是自己做。然后他来之后，我们搭配眼底摄影，他就很快的就让病人知道说他的。现在有没有并发症这样子？大概就是一个病人大概是30分钟到40分钟。台东有一点特殊的地方是，台东县很长，而且医院就在这个中间，台东市四家医院吧，四家还是五家医院，所以病人要从比较远的地方来。那比较远的地方来，如果在台北市的话，请病人在下一次看门诊前的一个星期到医院去抽血，然后看一看抽血的结果怎么样。然后病人一个星期后回来，我们就可以看到血液的报告，然后修改医药的剂量等等。这边不可能叫他们再来一次，而且很远，又他们又穷，负担不起。哦，因为为了要配合，就是我们林瑞祥教授他因为糖尿病中心的看病的需要，然后也因为东部地区呢，因为没有那个有及时的可以做 HbA1c 的一个及时的诊断结果，所以我们引进这台机器，然后让可以及时快速的提供教授一个数据，让他作为诊断的依据这样子，对。看的那个林教授以后，他不计较时间，有时候看成一个钟头，跟他请教，他也不厌其烦的告诉我们。所以我的那个糖化血是从8.4降到那个7.2，今天再测恐怕会再降，使这个病情控制得很好。我今麦6.5，较早拢差不多是拢130啊，我今麦都差不多。81.1号，你如果到别的地方去，好像他们医生都很少有听病人在讲话啦。他只问你的两三句，写一写就 OK 了，就出去拿药。啊，教授他会听，他会听我们的，像你最近的吃的啦、运动啊怎么样啊，很细心的问我们这样子，互相聊天这样子。他知道我们的生活情形怎么样，这样子，所以我就觉得教授看了我的血糖哦，糖化血色素就一直降，一直降，降得很漂亮了。现在我们要5，迈进5，以前我都8，9、8、7，
从教授来就七六，一直现在标要以六为标准这样子。经常来都一直夸奖我们做的很好，恭喜吧。我们都是圣母院棒棒糖的那个姐妹们的。啊，这个馒头呢，我们没有放糖，芝麻的也好，那个南瓜的也好，都没有放糖。现在我们所看到的都是从手工在揉。圣母医院照顾本地弱势病人已超过50年。大家把它当成自家园地般爱护，医师和病人没有距离。例如棒棒糖联谊会的姐妹们，几乎都是林瑞祥教授的病人，因为常参与医院的健康活动，自然很关心医院的动态。当他们知道自己做出来的手工馒头受到大家的肯定时，就很兴奋地决定把好东西分享给更多人，于是进一步请教教授，也跟营养师商讨合适的分量计算。最要紧的是，他们做得很快乐，完全抱持回馈的心态。目前更着手将手工馒头转至健康会馆，扩大生产量。给教授呢？林教授和病人的互动，开启我们看待医病关系更多元丰富的视野。你要聆听病人，让病人讲话，你去听，然后病人讲几句，停下来，你就给他 summarize， 你说是怎么样，你简单的就给他 summarize， 如果你 summarize 不对，病人会给你校正，然后你再继续听。胰岛素的纯化的技术、提炼的技术变得很好了，所以现在都不会这样熬紧，拼命找不同的地方打，所以每次都是这样。我觉得他给病人时间真的是很多，然后刚开始我会觉得说，我们蛮惭愧的，就是说。因为以前我们喂教一个病人可能都是有20到30分，可是都是我们一直在说，可是我们不知道病人可以接受多少。可是教授他是反过来的，他就是用行动让病人感觉到说，哦，医生是关心他的，然后病人就会很愿意。所以他的病人其实来的时候，因为他在台东，我们台东的整个部分，因为他是算很权威的医生，所以其他医院转过来的病人其实都是蛮严重的，就是糖尿病很多年，然后都没有控制得很好，那可能一些自我照顾的行为也不是很好。可是他们看了教授之后，因为就会被教授感动，因为他看到教授年纪这么大，可是他还是很关心病人，因为他会跟病人就是稍微解释一下说为什么我要让你控制这么严格的原因，他会举例说明这样子，然后病人就会很快的就了解说，哎，他必须要好好控制。